我是左俊，把一首《大话西游》送给你们。提笔再画西游，山外青山我搂一搂，多少次再回头，忘不掉你的温柔。下凡寻意中人，五百年前一座坟，不服仙也不服神，却没能留住你的魂。是我太过可怜，我放不下这孽缘，最感人的语言，再让我爱你一万年。这一次我要赢，然后一路西行。我已忘了我的名，却没能忘了你的情。那是前世欠的债，也算是的一份无奈。这一次我怎会败？你看那祥云还在，我不想让你去哭，才带上了这金箍。不想让你看我输，说才不愿做你的夫。